一下，在你看来傅海峰是什么性格的一个搭档呢？他还是比较内向，相对来说他跟熟的人，像我们队友和教练朋友之间都非常不错，可是在陌生人面前他可能话不是很多。他有时跟我也是可能太熟了吧，因为天天训练也在一起，所以你看我们在公寓也是不住在一起，并不像外面想的好像配双打非得两人天天形影不离这样，也不会。然后平时我们俩也很少在一起，难得会互相叫上吃吃饭这样，因为他的爱好可能是跟家人在一起，然后就是平时回到房间他就以啊玩玩游戏啊这样，他非常喜欢上网玩游戏这样。性格两个人比较互补。对对对，然后我比较可能开朗一些吧，相对喜欢跟朋友在一起啊，大家聚会啊吃饭啊聊天这样的，所以说在性格上面我们俩还是不太一样。啊，但是我听说哈，好像你们两个人的关系不是很好，然后难道会是像以前就是那种葛飞孤军的那种关系吗？不会不会，我们俩在双打当中算关系已经非常不错了，我们私底下关系很好，可是我们俩话不多。像我经常会就开玩笑啊，就是说我出去两站比赛两周的话，回来我都感觉要给闷死，就是我们很少聊天，在房间一天可能十句话也说不到，就是很简单的啊，一起啊该吃饭了。啊，该睡觉了啊，我们该比赛了啊，走吧走吧，就这样，很简单，没有什么太多的这个聊天的。但是比赛场上确实很默契。有时候默契这个东西很难用言语来形容，因为这种是一个感觉来，因为有时候不是说就可以，要配合这个东西，你天天这么说也不一定见得有多少用。其实你看我在赛场上跟傅海峰话不会特别多，其实也就是很简单的几句点一点啊，互相说一说而已。就是话不在多，但是要关键。而且更多的是鼓励吧，鼓励会更多一点。嗯，好，我们再谈一点轻松的话题啊，因为我注意到好像在4月1号的时候，你还更新了一篇博客，是为了纪念就是已经去世6周年的一代巨星张国荣。他是你的偶像吗？还是他的身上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吸引你呢？应该是他对他自己的事业、演艺事业的一种执着吧，因为其实小时候也不是很清楚什么偶像不偶像的，就是我感觉我很喜欢他的那种感觉，演戏那种感觉。我印象最深他的《霸王别姬》是我妈妈当时单位里面发的电影票，然后我妈妈带我看。小时候也不是印象，就是也没有那么能看明白啊，就是感觉他的那种感觉演得特别好，演一个戏子，然后演一个陈蝶衣，能演的这种状态，然后感觉特别佩服。然后他在圈内的一些口碑也是非常好，给我的感觉就是非常兢兢业业。啊，对，我从你的文字上的一些质感啊，包括你对音乐的一些品味来说，我觉得好像也是会有相同的地方，都比较的优雅。但是另一方面，你又体现出那种男子汉的那种气魄，包括像可能也是开了先河吧，然后选择在背后刺上了纹身，然后那句话face of adversity 直面逆境这样的一句话，你是怎么把它选择作为刺纹身的一个内容呢？因为2008年的上半年对我来说是一个比较困难的时候，因为2007年底可能在法国打完以后受了一些伤，特别是膝盖，再加上然后去了珠海那段时间冬训，我基本上没练，因为我也做了一个小的手术，然后一直状态也不好，然后比赛成绩也不是特别理想，一直到汤姆斯杯之前5月之前都不太顺，然后感觉希望通过一种什么方式来激励自己，然后最后我感觉那个也是一瞬间，我也不知道自己怎么回事，就感觉哎，我想去这么做，然后就去了，就是这么简单。然后我感觉这个可能更能让我更能记住他吧，因为这种痛，对对对对对，可能不像言语上或者是你在房间写一个标语，可能没有那么的刻骨铭心那种感觉，那是一辈子的东西，所以能每时每刻甚至训练的时候可能提醒到我，或者遇到困难的时候提醒我啊，我应该更努力的去面对这些困难，这样。相信也是在这句类似座右铭的鼓励下，你才能够为中国男双获得奥运会上历史性的突破哈，拿到了银牌，非常的再次祝贺你吧。然后听说你还挺爱玩开心网的。我那天我自己都吓一跳，因为是朋友告诉我说新闻上包括报纸好法制晚报吧，是不是也写出来了说我上开心网。其实那是我们队的女孩子，当时我还记得在就去年吧，在法那个丹麦，
那个我们队的赵云磊啊、田青、沈烨他们在玩啊，就反正没事做嘛，叫我一起玩。我也不太明白什么停车啊什么的，我都不太懂，因为我是一个不太上网的人，我也不聊天，我也不聊天，我没有 MSN，我没有 QQ 这样的，我不聊天。然后上去也就是最多偷偷菜啊、停停车啊。现最近因为自从新闻播了以后，哇，那个好友实在太多了，就算想聊天也聊不过来。对啊，我也说实话很高兴嘛，那么多人喜欢我们，特别是这次苏迪曼杯给我们带来了很好的口碑吧，因为大家也都看到了我们的这种精神吧，因为体育比赛就是一种精神，它可能不像演艺明星，它带来的是一种质感的一种美感，而我们可能是更多的是一种精神，告诉你我们在遇到困难的时候应该怎样去面对，应该不放弃这样的，所以很高兴大家能那么喜欢。那你的外形也不错，然后也很有时尚感，有没有想过就是如果你之前当初不选择做羽毛球的话哈，你会选择一些什么样的工作或者领域作为你的事业呢？可能我的外形跟我的性格不太像，可能看我的外形应该是比较文静，不太说话这样，可是我还是比较外向的吧，包括小时候也是比较好动，我很喜欢踢球，说实话，小时候我一开始一直练足球的，可是因为家里反对，因为可能怕受伤啊，比较不安全，家里不太同意。其实工作上我不是特别爱唱歌爱表演那种人，包括去卡拉 OK 我也很少，不太爱去，跟朋友在一起聚会也就是喝喝酒聊聊天这样，自己在这方面没有什么特别的天赋吧，可能。挺好的，还是就是选择了羽毛球，就是好好的把它坚持到底。对，因为我一直认为羽毛球是自己的一份事业吧，因为大家也知道，我们不是那种靠形象来吃饭的人，我们是靠实力，靠羽毛球。如果没有羽毛球，可能没有人会说我帅，没有人会说我怎么样。羽毛球给了我一切吧，所以说。对这份事业，应该说我一直心存一份感激吧。所有的教练、队友，给了很大的支持。那比方说，如果退役了哈，那你会选择怎么样的工作来延续你对羽毛球这份感情呢？我想，我就算不打球了，退役，我想还是会离不开羽毛球，哪怕就是不做教练，可能也会做跟体育相关的一些行业吧。因为做了那么多年的运动员，对这一行也是很有感情，而且自己也认识那么多的，包括其他队的一些好朋友啊这样的，所以这对我来说是一个资源吧。希望，不过目前来说，我的最大愿望还是男双能更大的一个提高吧。更上一层。如果以后我退役的话，我希望我能把更多的一些东西交给一些年轻人。那在接下来的一些比赛中，你还会？就是有目标要去超越吗？就是你还有一些未完成的梦想，还要再去实现它吗？因为目前来说，我超级赛只有全英公开赛有拿过2次冠军，其他的比赛都拿过1次，从来没有蝉联过。而且我希望自己在双打上面还是有一个突破，因为对我来说，现在正是我经验最好的一个年龄。可能我在体力上相对说不如前两年，可是在经验上啊，包括在一些技战术上面，自己还是有一些好的长处，甚至是优势，所以我感觉希望这在3-4年里面，在奥运会之前能有一个突破，然后在奥运会的时候能有一个更好的表现。好，谢谢。然后我们也知道很快哈，本周日你就要再踏上新加坡公开赛，然后紧接着是印尼公开赛，然后回来之后就要去青岛封闭集训，去参加世锦赛，然后。对，接下来就目前这3站比赛，你的一些短期的，就是目前的想法又是怎样的？我希望在新加坡和印尼卫冕吧，因为新加坡和印尼，我2007年都是冠军，我希望今年再继续能保持一个良好的状态，取得好的成绩。因为这2站比赛是为后面世锦赛一个准备吧，希望自己有一个好的状态，给世锦赛夺冠增强一些信心吧。好的，好的，我们也希望蔡赟梦想成真。好。